女王大人，我对你的爱是无比真诚的，我为你写歌，为你作曲，为了表达我的真心，我把我的信用卡交给你。女王大人，我绝对比朋克僵尸更真心，我对你的爱比山高，比海深。请收下吧，这是我用了所有的积蓄买的钻石，请你收下吧，我心爱的女王。女王大人，虽然我比他们都富有，但是我觉得金钱是买不来爱情的，所以为了让你看见我的真心，我愿意付出我的生命。请您取出我的心吧，然后看看里面装的是不是只有您。好，女王大人，难道你不忍心下手吗？难道你对我是有感情的吗？其实我有男朋友了。双龙闪，回来吧。我有男朋友，喜欢记得关注手游酷玩哦。